明明是亲姐弟，却假扮成夫妻同住一宅。邻居们问小晃他们是否新婚时，他竟回答说：“对，我们是新婚的。”小贵在门后听到这话不禁窃喜。他们用荞麦面做礼物送给邻居，希望得到照顾。当只剩他们2人时，小贵忍不住紧紧抱住妹妹，甚至差点亲吻她，但小晃还是坚决拒绝了。其实他一直暗恋哥哥，只是直到6年前才明确自己的独特感情。因为父母都是工作狂，而且经常在国外工作，所以哥哥的日常生活一直由小晃照顾，这也让他不小心把哥哥惯成了废柴。虽然很辛苦，他却乐在其中，这让他能让哥哥更依赖自己。通常情况下，高中后兄妹就会开始有界限，但小晃对小贵根本没有这种感觉，他还特别喜欢和哥哥粘在一起。对这样的生活我完全没有不满，但当哥哥突然带回一个女生，小晃的心里掀起了波澜。看着他们上楼的身影，他感到了前所未有的不适，并且对哥哥的占有欲在这一刻崩溃了，手颤抖地拿着茶站在门口，不敢进去，因为害怕会看到不愿发生的场景。幸运的是，门一开，里面一片祥和。女孩离开后，小晃心里还是忐忑，但他没勇气去问哥哥那女生是不是他女友。他还没意识到，对哥哥的感情已经超出了兄妹。第二天，小晃向闺蜜吐露心声。闺蜜说：“我们都高中了，应该放下对哥哥的执念，多关注其他男生。”但对小晃而言，除了哥哥，他对其他男生都没兴趣。小晃不禁怀疑自己是否像闺蜜说的那样不正常。什么是正常呢？是不是就理应如此？自从哥哥带回那个女生，小晃每次回家感觉都好沉重，害怕不只看到哥哥，还莫名其妙想象到一些吃 XO 酱的情景。回到家后，看着熟睡的哥哥，小晃充满爱意，便萌生了先表白的念头。他决定向哥哥告白：“我喜欢你，小贵，最喜欢你了。”出乎小晃意料的是，哥哥竟然接受了他。妹妹向哥哥表白，没想到哥哥没有拒绝，甚至还拉着他以夫妻身份一起搬出去同居。妈妈觉得儿子疯了，懂点羞耻吧。6年前的事，小贵和小晃还是高中留守儿童，父母常年外公，顾不上他们，因此兄妹2人的成长全靠小晃一人撑着。日复一日的相处中，小晃突然意识到自己对哥哥有特殊的情感。起初他以为这只是所谓的兄控，直到有一天，他看到哥哥带女生回家，他的心里忍不住腾起了一阵嫉妒。当聊到将来结婚的事时，他突然想到结婚的对象居然是哥哥。就算小贵只是发了一条很普通的信息，他一天到晚还是甜滋滋的。这时小晃突然意识到自己爱上了人。朱熹其实早就注意到闺蜜的异常，但面对她这样的情况，自己也不知道该如何建议。毕竟她是家里的独生女，生活境况也不理想，妈妈因为富二代的诱惑而离开了她和爸爸。从那以后，爸爸一直郁郁寡欢。好在父女2人常得到邻居的关照，穆君的频繁暖心行为，朱熹慢慢的对这个大男孩动了心。但穆君周围总是有很多女生，所以朱熹始终没机会表白。每当女生向穆君示好，他也总是直截了当的拒绝：“我对女生没兴趣，对恋爱也不感兴趣，我不想让你以后失望。”因为穆君心里有的是小贵。原来毫不相干的2个人，因为一场学校表演慢慢变熟。穆君看到小贵扮成朱丽叶后完全着迷，从那时起他的目光就总是跟着小贵，但他决定将这份爱深藏起来，选择以兄弟身份在小贵身边默默守护。那天放学后，小晃邀请朱熹去喝茶，朱熹因为不爱吃蛋糕而拒绝了，意外的被同学带到了一家高档餐厅。同学们告诉朱熹这顿茶点是免费的，原以为能享受生日福利，没想到朱熹被同学出卖，原来一切都是金主爸爸的圈套。吃了免费饭的朱熹无奈地答应那怪叔叔的出行请求。他本以为只是普通散步聊天，直到怪叔叔朝酒店走去，朱熹才感到不妙，但已经迟了。幸亏这时穆君赶到，救了这个差点陷入险境的小绵羊。在回家的路上，朱熹不禁向穆君吐露心声。自从妈妈离开以后，感觉整个世界都变了样，原来幸福的小家一下子支离破碎。他甚至开始厌恶蛋糕这种食物。幸好那时穆君看穿了他的伤心，不止帮他把蛋糕吃掉，还温柔地摸了摸他的头，给他带来了一些安慰。一回到家，爸爸让穆君留下来共进晚餐。这时穆君才知道今天是朱熹18岁的生日，可能是因为刚才和穆君打开了心扉，现在朱熹觉得蛋糕也不那么讨厌了。
爸爸突然开玩笑想让穆君当女婿，但被拒绝了。其实我喜欢男生。朱熹万万没想到自己的成人礼竟然会过得那么糟糕，差点被恶心叔叔侵犯，又被心仪男生精神打击。父母常年不在，我们兄妹只能相依为命。妹妹非常细心地照顾哥哥的生活，小贵生活的就像个妹宝男，什么都不懂。那天小晃告诉哥哥，他决定上大学时去外地自己住，而且已经挑好了附近的房子，这让小贵感到非常意外，因为他们兄妹一直没分开过。小晃的决定意味着他们要暂时分开。为了教哥哥自己照顾自己，小晃决定进行1周的密集训练。他从晒衣服开始逐渐教小贵，但对于小贵来说，他不是担心自己无法生活，而是怕没了小晃之后的生活。这样的生活已经无路可走了。晚上小贵第一次做饭，炖了土豆鸡肉，虽然外观一般，但小晃很给面子，因为他明白这餐是连盐糖都分不清的哥哥精心准备的。听说女儿要在外租房的妈妈竟然打电话来痛骂小贵，但妈妈担心的不是女儿的安全，而是儿子独居没人照料。从小妈妈就偏爱哥哥，她这种偏心行为连邻居都看不下去。公共场合下，她总是赞美哥哥，却从不正眼看待女儿，这让小晃曾怀疑自己是否亲生的。小贵正查邮件时看到一封奇怪的信，正要拆开，突然听到小晃的尖叫。原来小晃刚才在卫生间整理衣服，没想到窗外居然有人偷看。小贵赶快下楼去查看，结果一个人也没有。第二天，小贵要参加社团的喜剧表演，虽说小晃坚称自己没事，小贵还是很担心他，于是他还是决定不放心的回家陪妹妹。刚开门，小贵马上冲过来紧紧抱住小晃。就在兄妹俩放松警惕的时候，那个男孩又偷偷地站到门口，确认了小贵的名字后，男孩径直走过去给小贵一个锁喉。小晃看到哥哥快受伤，他立刻抓起防狼喷雾猛喷男孩，把男孩赶跑后，小贵才明白了事情的真相。原来是男孩看到女友和小贵的合影误会了，还误以为他是小三。这事让穆君觉得太好笑了，对小晃来说，这真是个心惊胆战的经历，也让他更加清楚哥哥对他有多重要。晚上小晃不敢独自睡觉，因此小贵建议陪着他，给他壮胆。今晚我能和你一起睡吗？变态，我没说要挤一个被窝，我们可以放2张床并排，就像去露营一样，挺有趣的，感觉就像回到小时候。关了灯，望着妹妹的背影，小贵满心都是乱丝，因为明天他就得离开自己，独自远走高飞。小晃的心也一样五味杂陈。在这时，小贵忍不住问了妹妹一个尖锐的问题：你心里有人吗？我喜欢谁啊？小贵，你不是早知道了吗？听到小晃的话后，小贵突然坐起身，想要抱抱妹妹，但最终还是理智占了上风，轻声道了一句晚安，然后躲进被窝快速睡去。第二天小贵送小晃时，他问妹妹是否真的决定离开。小晃回应了一声你其实不是很想搬走对吧？那一刻，小贵真切的想留下小晃，不让他走。他发现自己竟然爱上了妹妹，但他真不知道该怎么描述这份扭曲的感情。如果没有小贵，我会怎样？这是我无法想象的，所以这么继续下去是不行的，因为我不能永远陪在小贵身边。小晃离开之后，他常常回忆起过往的种种，包括和小晃在路边吃包子的场景，看到他带女孩回家吃醋的模样。晃已经不会回来了，小晃开始独自生活，同时也在想念喜欢的哥哥，永别了小贵。没人知道，小晃这次离开决定永不见小贵。他明白这样的感情不会有好结果，他们只是分开的兄妹，始终是彼此一生的羁绊。已经2年半了，小晃还没回来过。自从妹妹离开以后，小贵开始浑浑噩噩的过日子。毕业后，他在电视台做小助理，表面看起来不错，但他觉得自己像条狗，努力了也难赢得上司的赏识。他常把与老朋友的聚会当作情绪的寄托，但不久就找借口回家，毕竟从公司到家要通勤1个半小时。朋友们不明白他怎样能忍受这种时间的消耗，可是没人知道小贵之所以这样，是因为他天天都期待着小晃能回来。小贵一到家门口，看到屋内灯火辉煌，他兴奋地冲了进去，以为小晃回来了，但进门一看，心头涌起失望。原来回来的是妈妈，而不是小晃。妈妈告诉小贵自己因调职回到了日本工作，心里虽然不甘情愿，但至少以后能陪伴儿子。看到妈妈灌下2瓶酒，小贵吓得目瞪口呆，他急忙跑去求好朋友暂时收留。面对小贵的真诚请求，
穆君没法拒绝。他不理解有人怎么能那么怕自己亲妈。其实他不知道，每当小贵的妈妈心情不好想喝酒，他总是让儿子陪自己疯得无所顾忌。之前还是学生时能稍微疏忽一些，如今小贵在电视台工作，深知不能那样做，否则他可能会被开除。第二天，小贵心情不好，被上司训了一顿，还收到了妈妈发来的刺激性短信。他急忙回家，发现妈妈在打包行李。由于工作调动，妈妈将带他一起搬到工作地附近住，这样可以更好地照顾小贵。但这决定并没有儿子的支持，反而让小贵很生气。妈妈总是自作主张。这时，小贵拿出手机追问妈妈下午发来的消息，问说小晃不回来是怎么回事。原来妈妈担心他会以等小晃为由不跟他走，所以把和女儿吵架的事告诉了他。之前小黄想租房子住，妈妈不同意，甚至骂他留下哥哥没人照顾，还说如果他搬走就别回这个家了。最后小晃还是决定搬出去住，他努力挣钱，想把学费还给妈妈，这样能解开母女之间的纠葛。打包行李时，妈妈决绝地扔掉了女儿的物品。听妈这么一说，小贵气冲冲地走了。他完全没想到小晃这2年不回来是因为这个。另一边，穆君和同事吃完饭，同事竟在路边找到一具尸体。穆君一看，发现是小贵，看他烂醉如泥，明白他心情一定很差。穆君带着同事回家，一起陪小贵玩游戏。小贵在沙发上睡着后，同事突然暴露了穆君的心事。他自夸擅长观察人，单从穆君看小贵的眼神，就断定穆君对小贵有意思。穆君被看穿后有些手足无措，因为他清楚自己和小贵不可能。小贵醒来之后，穆君就带他出去散步，本以为玩游戏能让人开心，没想到反而让小贵愈发低落。他跟穆君抱怨自己太无能，工作2年还是毫无成就，他感觉自己像个废物。可能是以前小晃照顾得太周到，一旦独立就发现自己的无力。小贵甚至觉得自己不配活着，这话让穆君怒火中烧，他对小贵大发雷霆。穆君无法接受昔日台上光彩夺目的表演者，如今沦为抱怨和放弃自我的人。那晚，穆君的痛斥令小贵醒悟，次日他便向电视台的上司提交了辞职申请。小贵甚至约妈妈出来说要外面租房住，但妈妈没同意这个决定，因为妈妈觉得小贵现在没收入，在外租房生活会非常困难。可小贵还是坚持自己的想法，他想摆脱家庭束缚，靠自己生活。面对妈妈的强烈反对，小贵甚至提出要像小晃一样，把读书的钱全部还给妈妈。这话如利刃刺入妈妈的心，你们太过分了。之后小贵在小晃住处附近徘徊，走到门前想按门铃时却犹豫了。已经分开2年半，他不知道该以什么样的方式见妹妹，正要离开时与一个男子擦肩而过。小贵不经意地转头，意外看到那人按的居然是小晃的门铃。不愿面对这一幕，小贵快速离开。小晃开门时偶然看到小贵的背影，以为妹妹有了喜欢的人，小贵心乱如麻。这时突然听到妹妹的呼唤，转头一看才明白那人就是小晃。小贵告诉小晃自己很高兴见到他过得好。从对话中，小晃感觉到小贵肯定误解了什么，他赶忙下楼去追回正要走的哥哥。不要走。看到妹妹伤心的哭泣，小贵竟用以往安慰自己的方法轻抚她的头，接着忍不住吻了她。这个吻既突破了亲情的界限，也透露出哥哥深藏的情感。若在美国，爱一个人会错吗？或许错误在于他们相爱的灵魂，他们毕竟连着同一血脉。突然之间，小贵意外晕倒。小晃摸了摸小贵的脸，发觉他发烧了，他急忙去找人来帮忙，避免哥哥在寒风飘雪的夜晚露宿街头。第二天醒来的小贵这才知道自己生病了，他对昨晚晕倒的事一点也不记得了。为了哥哥快些恢复，小晃用平底锅做了苹果脆片给他吃。小贵小时候生病，他总是什么都不想吃，但这个小吃总能让他立刻感觉好些。就在那时，小黄想问小贵昨晚亲自己是什么意思，话到嘴边却问不出口。突然，小贵抱住他，脸贴在他肩上。小晃的内心像是小鹿乱撞，那个问题突然显得不那么重要，只要能一起就已足够。然而门铃一响，兄妹俩赶紧避开，他们清楚这种关系不可对外。小晃去开门，是泽宇的女友。他本来是来看望生病的小贵，但小晃借口哥哥有社交恐惧，没让他进。然后他回到了房间，小贵把辞职和妈妈回来的事告诉了小晃，并说他决定要自己一个人生活。听了这些，小晃立刻火冒三丈，
但他火大的原因，并不是因为小桂放弃了那好的电视台工作，跑步是因为他知道母亲已不把他当女儿，而是担心独自一人的哥哥会突然倒下。所以最终小晃还是支持了小桂的决定，但要求自己能留在旁边照顾他。就这样，2年半后，分开的兄妹又回到了以前相伴的日子。离职的小桂通过学长的引荐来到家乡的出版社，他到这儿一看墙上的画，直接惊呆了。没想到小晃的出版社这么有格调，连他们出的书都别具一格。闲聊几句，总编就让小桂几天后来工作。有个问题要先解决，那就是住处。学长很周到地也帮忙解决了这事。他推荐了一位公寓老板娘，老板娘对葛可亲热的态度让人感觉很暖心，见到兄妹俩信一样。老板娘问他们是不是新婚，没想到小晃竟然不承认。我们是新婚夫妇。回到房间后，小晃向小桂道歉，因为他刚才没商量就这么说了，还是在他认识的学长面前。本来是兄妹，却说是夫妻，但小桂并没有责怪他，反而能理解他的行为。就在那一刻，小晃居然让小桂做出决定，是做他的妻子还是继续做妹妹。既然已经决定要跟着他，他希望小桂能给他一个身份。没想到面对小晃这么直接的问题，小桂却犹豫了。他问小晃，如果自己还是当妹妹会如何？那我就再也不见小桂了。看着小桂犹豫的神情，小晃决定不再强求，他建议自己先离开，让小桂自己想想。但当小晃要走时，小桂又舍不得跟上了。小晃真不懂小桂为何总这样，分明喜欢着自己，却总是在关键时刻犹豫。突然，他倚靠在小桂的胸前，小桂意识到自己让他彻底失望了。但面对与亲姐妹的恋情，他又能怎么办呢？这种爱情能得到人们的接受吗？如果让妈妈知道，会怎么反应呢？他始终没法像小晃那样洒脱坚定，可能是妈妈从小就特别宠他所致。这种与亲人的牵绊，他还是割舍不掉。离开后的小晃打算提早辞学去外地打工，他先跟一直照顾他的泽宇好好道别，后来一个人提着沉重的身躯走向车站。哪知道这时候小桂突然出现了。克服了世俗偏见的兄妹终能相守，并选择了一个无人知晓的小岛定居。小桂在云先生的出版社找到了工作，小晃则在云夫妇的旅馆帮忙。在这4个月中，他们享受着自由而快乐的生活。在这里，他们觉得能够无拘无束的生活，即便这并非正确之事。当小桂正沉浸于幸福之中，学长的突然出现打破了他的思绪。学长对他赞不绝口小晃的贤惠，不单获得云夫妇的赞同，还能在生活中帮助众人。小桂对学长说，小晃从小就很懂事。这话让学长感到好奇，他们从小就认识，难道仅仅是青梅竹马？因为他记得小桂和小晃是兄妹。面对学长的提问，小桂以跑腿为借口闪人了。小桂把包裹送到帆奈小姐家，任务完成后，小桂想告辞，却被留下喝下午茶。也是因为一片烤焦的吐司，让2个生面孔开始聊了起来。帆奈和小桂都有些笨手笨脚，可能都是因为家里有称职的弟弟妹妹，所以他们在别人眼里看起来有点废。听起来挺好笑的，或许对他们来说，这就是一种特有的幸福。工作中，小晃遇到了一对前来的母女，因为没人能帮忙看孩子，妈妈去居委会只好带上孩子。小晃听后主动提出可以帮忙照顾孩子，还拿出了保育师证，让对方更安心。如果小桂和我有孩子会怎样呢？只是一闪而过的念头，想想应该无妨吧。晚饭后，小晃终于鼓起勇气，向哥哥提出自己的想法。想不想和我生孩子？这个出人意料的问题，让小桂一瞬间目瞪口呆，因为他们这种亲情，已经超出常人伦理。如果他们在考虑生孩子，岂不是更挑衅道德底线？看到小桂一鹏那震惊的表情，为了避免尴尬，小晃赶忙解释自己是在开玩笑。那如果仅仅是行为呢？生孩子这件事，我们也能做到。但小桂察觉到小晃并没在开玩笑，似乎真的认真思考过这事，因此他借口要去洗澡，再次避开了。第二天趁休息时间，小桂陪小晃去他向往的地方，但到了洞口，小桂突然感到害怕，因为那里看着像通往另一个世界的门。小晃却大胆地往前走，还开玩笑吓唬小桂。小桂感受到死亡的氛围，如果我们不能永结同心，那还不如死了算了。小桂担心妹妹会做出愚蠢的事，于是硬着头皮走了进去，结果发现里头隐藏着壮观的瀑布。这时小晃接着之前的玩笑，说不如2人同归于尽。
永远不分开。小桂觉得真爱的人应该好好生活，还要一起克服社会的限制，追求幸福，不是以死亡作为解开束缚的理由。玩乐完毕，又得回归工作。小桂从云先生那里得知番奈的弟弟去世了，他画作中的忧郁全因多年自责未能就地。他之所以画出那么忧郁的画作，云先生非常欣赏番奈的艺术作品，也很希望能跟他合作。遗憾的是，番奈已经不再画画了，因为他不愿回想那些使他伤心的事。但云先生坚持不会放弃。听说这些，小桂似乎有了些想法，他决定帮番奈解开心中的结。然而，小桂到番奈家时，按门铃多次却无人回应。正准备走的小桂，突然听见屋里有玻璃碎的响声。他进屋一看，番奈喝多了躺在沙发上。原来番奈把像弟弟的小桂误认为是弟弟海斗，他忍不住亲了小桂，这是因为他让他特别有亲切感。兄妹恋能有幸福结局吗？或许那种美好不过是幻想。看着小桂和番奈快乐的玩耍，小晃突然觉得莫名的失落。小桂跟我在一块儿就不能笑了吗？跟我在一起就幸福不起来吗？这种淡淡的失落感，短短2天内小晃已经经历4次。第一次是他询问小桂是否想要跟他有孩子的时候，第2次是听到小桂称赞番奈小姐很有魅力，第3次是在庙会上，小桂看到番奈小姐后立刻松开了小晃的手。对不起，我马上回来，好吗？而这次的失落感正是此时产生的。然而他还不知情，小桂找番奈只是为了解释那天的事。番奈一直在向小桂道歉，当时他迷糊了，误把小桂当作弟弟海斗亲了上去。小桂原本以为番奈和他一样谈的是兄妹恋，但番奈解释他和弟弟没有血缘关系，这是在为弟弟配型骨髓时才发现的。那时他才明白弟弟的真感情。海斗握着我的手走向了天国。听了番奈的话，小桂感慨万分，他觉得海斗真聪明，明知感情无果，也不愿让番奈尝试失去的苦，他宁可把爱埋心底。换作是他，肯定会表白，结果却让彼此都受伤。这就跟他和妹妹的关系一样，他也给不了小晃所需的，对小晃来说，这不也一样吗？看到小桂和番奈小姐相处的那么默契，他开始怀疑自己的决定是否正确，不知道自己能否带给小桂幸福。毕竟兄妹之恋终究违反了道德，他们的爱情也无法大方地公开，更不用说建立家庭生孩子了。想到这里，小晃不禁悲伤地流泪。于是他决定暂离小桂，让彼此冷静一下。小桂没料到小晃突然就离开了，就算打了好多电话，对方还是不接。他还以为小晃生气是因为前一天被他丢下，但小桂并不了解，小晃之所以走是在认真考虑两人关系。另一边，妈妈来到朱熹的餐厅，询问现在兄妹俩的下落，因为他已经有4个月联系不上他们。朱熹其实也不清楚他们去哪了，这4个月来，兄妹俩仿佛消失一样，甚至和所有朋友都断了联系。朱熹向阿姨说抱歉自己帮不上忙，阿姨突然晕倒了，他马上把阿姨送医院去了。正是因为这个巧合，他才重新联系到4个月没见的小晃。妈妈看到只有小晃来医院，感到很失望，因为他心里最挂念的还是儿子。离开时，朱熹请小晃这几天住他家，因为发生这事后，他担心小晃一个人在家会乱想，但他的好意被小晃谢绝了。回到家，家里空空荡荡，突然感觉到前所未有的孤单。小晃走进小桂的房间，满眼都是曾经的回忆。如果我不是小桂的妹妹，你可能对我根本不感兴趣。朱熹突然冲进来，他责问小晃为何独自承担这么多，难道不把自己当朋友向我倾诉难处吗？看到朱熹满心关怀的样子，小晃还硬撑着说自己没事。晃明明撒了个满嘴的谎，痛苦时不吐露并不是什么勇敢的事。最终小晃还是吐露了与哥哥私奔的事给朱熹。虽然这样的爱情未必获得众人祝福，但他仍愿意付出一切，只为换取那份幸福。遗憾的是，一直都是他单方面的付出。对于这段感情，小桂始终如废柴般，他其实放不下，却决心带着痛苦离开，把哥哥留下。亲兄妹相恋，到底是道德沦失还是人性扭曲？也许爱上谁都没对错，一切或许源于家庭的问题。我从没叫他一声哥哥，从小开始，小桂就是小桂，一直是我世界的中心。其实很早以前，小晃就意识到自己对哥哥有种特别的感情，他原以为自己只是比别人更爱哥哥一点，后来才懂得那份情感。一开始，
小晃试图在开始时就压制这种扭曲的爱，没想到在他这么爱哥哥的同时，哥哥也同样深爱着他。于是他们决定逃避现实，私奔到没人认识的地方。可惜好事不长久，因为那个废柴哥哥始终没勇气去追爱，让小晃在这段感情里总觉得很累。可搞得他心累的不仅仅是爱情，还有那份缺失的亲情。从小妈妈就偏爱哥哥，母女俩平时几乎不联系，只有哥哥生病，妈妈才会特地请假回来照顾，这让小晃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亲生的。直到妈妈住院，我才知道真正的原因。从小我就梦想进入服装界，在全球范围内工作，但他们让我放弃这个无意义的梦想。原来妈妈也是在一个缺爱的家庭中长大的，父母管得太严，让她对婚姻失去了信心，因此她决定不结婚。但想到将来养老的问题，她又觉得生孩子，于是她希望找一个愿意一起要孩子，但不一定要谈感情或结婚的男人。没想到她真的找到了这样一个人，我以为自己永远也得不到自由，甚至觉得害怕。然而他们死于事故，我才获得自由。原本以为能按自己方式活，结果一切都成空，身体开始出现问题，连最亲的儿子也离开了我，辛辛苦苦抚养你们，让你们自由成长。你和桂义都希望我消失吧？说我不在反而好，这也太过分了吧？给了我一切，最后却全都抢走，我到底为了啥还活着？所谓养大，只是靠钱维持亲子关系。妈妈其实从没真心照顾过我们。虽然小晃认为妈妈很自私，也知道自己的出生其实是个意外，哥哥的出生才是妈妈精心策划的，所以妈妈偏爱哥哥也算情有可原。但想到这些年缺爱的自己，心里还是挺难过的。可一看到激动的妈妈，他还是心软了，甚至开始理解妈妈在原生家庭的遭遇。于是小晃自己打了电话告诉小桂妈妈进了医院，还嘱咐她要在月红社好好工作，她会在家好好照顾妈妈。听到这个，小桂竟然没怎么关心妈妈，反而有点担心妹妹不会回来了。你会回到我身边吧？我会再和你联系的。这次生病让母女俩首次同住，面对桌上的美食，妈妈还开玩笑说自己生的女儿太棒了，默人教都能做到这样，真的很厉害，没啥了不起的，你跟我不一样，会是个好妈妈。这话直接触动了小晃心里隐藏的伤感，但他不知道，这样的话只是表面的划伤，而妈妈接下来的做法才是内心的致命打击。其实妈妈早就察觉到儿子和女儿过分亲近，甚至怀疑他们的感情超过了兄妹。妈妈想这或许是小桂失联4个月的原因，因此若想让儿子完全回到身边，她只能巧妙地快些把女儿嫁出去。当小晃还在为妈妈买的高贵裙子感动时，他却不知道妈妈正策划一场大规模的相亲活动。伊藤妈妈，加藤小夏，妈妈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我们俩是母女，这很自然。你跟妹妹私奔了吧？面对学长的逼问，小桂居然否认了。她想都没想过，原本以为带着妹妹到一个陌生小岛，能逃离都市的喧嚣和世俗束缚，却没料到学长事先已看穿一切。这一切都因为那张他和小晃的合照。七夕节那天的庙会上，学长帮他们俩拍了张亲密照，他发给学姐看，结果他这么回：广濑和他妹妹关系挺好的吗？妹妹。学长这才知道，原来小晃是小桂的妹妹。兄妹恋确实挺怪的。为了彼此的幸福，小晃决定悄悄回家。小桂，你离开后过得自在吗？两个人都以为对方很好，可真相往往相反。若永不回头，或许更好，总会找到那个人，过上平凡幸福的生活。小桂正胡思乱想时，穆君突然出现在他身后。半年未见的兄弟相见却宛如未曾分离。他们在餐厅聊起最近的种种。穆君想起上次聊的什么，小桂曾问他什么时候知道自己对男生有感觉，但他已经记不太清楚了，模糊记得高中时就对女生提不起兴趣，从那时他就感觉自己不太一样。其实不止穆君特别，小桂在普通的恋爱中也很不同。你是说你对你妹妹有感觉？小桂真没料到，他们竭力掩饰自己的感情，在别人面前硬撑着说谎，其实早就被识破。或许妹妹离开真的对，因为戴着面具太难受了，但穆君并不这么看。广濑，你说的对是针对谁的对？是社会还是妹妹？选择应该是你自己的。这话让人恍然大悟。也许兄妹恋是道德沦陷，但对他们来说，
他们既没违法犯罪，也没伤害别人，只是无奈爱上了亲人而已。穆君劝小贵要大胆的去爱，不要再做那个墨守成规的废柴，毕竟双方互爱的兄妹恋不常见。另一边，小晃正要和妈妈在高档餐厅吃饭，但妈妈突然说还有朋友回来。小晃满脸疑惑，不是说只有我们母女吗？怎么又来了外人？后来小晃才知道，原来妈妈借聚餐之名安排相亲。妈妈说那男孩条件不错，还愿意嫁入广濑家呢。别太认真，也不是非让你马上结婚。难道你有男友了？没有就是没有。你确实一直在照顾贵妹妹，最爱的就是哥哥。妈妈最后那句话让小晃顿时浑身一颤。妈妈是不是早就识破了他们的关系？不会吧，你们没做那种恶心事吧？面对妈妈的提问，小晃哑口无言。他心里藏着一个秘密，用老问题来转移妈妈的注意力。你为啥要生我？为了贵一。我父母去世时，我特别孤单，没人依靠。为了避免孩子重复同样的错误，我生了小晃。小晃万万没想到，自己只是被当作替代品。这次他决定要听从内心的声音。小晃去朱熹家简短告别后就离开了。原本一切都正常，然而第二天，大家惊讶地发现小晃不见了。小贵到家才知道妈妈带小晃去相亲的事，这是为他好吗？你其实是利用晃自私吧？明明对小晃的安危不闻不问，怎么会不在乎？她毕竟是我的女儿，妈妈有多关心妹妹？小贵自小便深有体会，他们因此选择私奔，失联了4个月，在别处开始新生活。妈妈自私的本质早就明了，小贵非常担忧小晃的安全，她四处奔跑寻找妹妹的影子，终于在那个山洞找到了小晃。幸亏小贵及时赶到，否则在这寒冷环境中，小晃真可能丧命。小晃向小贵保证不会再走开，因为他生来就是要陪伴和照顾她。面对妹妹的勇敢，小贵这次也没退缩，即使懂得你的情感，也无力给你什么。我不需要别的，只要有小贵，可能真正的灵魂伴侣，就是为对方而存在。就像小贵和小晃，有了你，我的世界才完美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有你，我满怀希望，只要和你在一起，我就会更爱自己。